你是否发现，当别人打哈欠时，你也忍不住跟着打？这是为什么？研究发现，打哈欠具有社交功能，能增强群体间的同理心。大脑中镜像神经元让我们模仿他人行为，包括哈欠。这种传染现象不止在人类，某些动物如猩猩也会发生。这表明打哈欠是促进社会连结和情绪共鸣的重要机制。有趣的是，打哈欠不传染给自闭症患者，这与他们同理心较低有关，提供了心理学研究线索。喜欢这种生活小秘密吗？订阅知识火花，让我们继续揭开大脑奥秘。